位小朋友好，老师好。今天我们要干什么？今天呢、啊？这什么声音？风铃。风铃的声音，还记得我们上次教的那一首《风铃响》的歌吗？记得。那我们要复习一次哦，看你还记不记得这个是什么？踏踏，嘟嘟嘟嘟踏，嘟嘟嘟嘟滴滴滴滴踏。嘟嘟嘟嘟踢踢踏，好厉害！那我们用手拍一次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预备，开始！踏踏，嘟嘟嘟嘟踏，嘟嘟嘟嘟踢踢踢踢踏，踏踏，嘟嘟嘟嘟踏，嘟嘟嘟嘟踢踢踏。很厉害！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怎么玩呢？我们要拿起乐器宝盒里面的圆木鱼。这里有两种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怎么玩呢？看一下这里有翅膀的这个棒棒糖啊，这个是谁？嘟嘟跟什么？踢。我们都要敲圆的，然后遇到踏跟糖，我们就敲鱼，这样会不会？对。好，那这样跟着老师敲一次，预备，开始。踏踏，嘟嘟嘟嘟踏，嘟嘟嘟嘟滴滴滴滴踏，踏。嘟嘟嘟嘟踏，嘟嘟嘟嘟滴滴踏，啊，好厉害哦！那我们现在配音乐哦，可是配音乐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唱他的歌，好不好？好。看谁最厉害哦。有没有很简单？有。好不好玩？好玩。所以你回去一定要跟爸爸妈妈一起玩哦。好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